早上好，各位大哥，今天是我们为期15天女子荒野巨物挑战赛赢总奖金8万的第9天了。这个赛程已经进行到一大半了，我们的比分依旧还是很落后。他们昨天抽连用抽了好多呀，今天我就想把我的主要的做教时间用在抽连用上。咱们先去赶个早口啊，垫底试试。如果说一旦没口，咱们就立马去抽连用。走，开干！杆子今天咱们还是用一支美人鱼轻银顶7.2米的轻量巨物杆，线组呢用的是巴拉6 14号伊士尼。哎呀，单钩哈！抛下我们希望的第一杆，走你！今天用一款钓鱼王的凤钓级新品2代，咱们开个搓饵啊，就这个季节用刚刚好，可搓可拉，1比0.5啊，开个搓饵，搁这反省一会儿。哇，来了！哇，我看看什么鱼？哇，扁鱼上来了。刚才守了一下早口，现在气温也上来了，走，直接抽连用去。咱们这个抽连用前期这个饵一定开的干散一点，这样它无化快。然后呢，我们的钩子只能用一个钩，用的是弹簧钩。走你！我不能松劲儿！啊妈呀！我的天呐！我去！上来吧，你给我！今天的第一条连用，看今天的第一条是条白鲢，下去吧！我去！哇，怎么还不出水啊？什么鱼啊？哇，花鲢！我去，我终于解锁花鲢了！我靠，太不容易了，全是这是小白条，把小白条了，小白鲢，白鲢黑，好像是白鲢，很大。白鲢还是花鲢？哇，大白鲢！我去，这么大的白鲢！我去，我这都是小卡拉蜜，第一次钓到这么大的白鲢。哇，上来吧，你给我！哇，这个重这个太大了！看，哇，这是我在这钓的最大的一尾白鲢，下货！不行了，各位大哥，这抽连用真的是个体力活呀！我感觉我肚子都快饿扁了，人都快要晕过去了，我真受不了了。走吧，咱回去做点饭去吃，然后吃完了咱们再来钓鱼，速战速决啊！我感觉这儿的柴火能烧到咱们结束啊！这儿吧，正好这有好多小的。哎，看咱们昨天换的大白菜还有米，今天就做一个白菜干椒饭。走。放上咱们的老干妈，没有油了，怎么都放上吧？油哪去了？再倒上我们的白菜。好了，现在菜好了，咱们把它盛出来。OK， 米饭差不多了，咱们直接把菜倒进去。小火，盖上锅盖，再小火焖一会儿。好了，可以吃饭了。走，到那边去吃。咱们赶紧开饭吧，刚才都差点要饿晕了，感觉那低血糖都要犯了。先来一大口米饭，你这筷子不给力。
这筷子太不给力了。咱们赶紧吃，吃完了继续抽莲蓉去。吃饱了，走钓鱼去。来，咱们继续啊！现在是吃饱了，感觉有劲儿了。来，继续继续。哇，什么鱼？哇，千斤顶顶住啊！什么鱼啊？哇！是个大家伙，总算不是小卡拉蜜了，咱就是说，上来吧你！哎呦我去，有点抬不动。哇，这个比刚才那个还要大。我去，哇塞，这不得10多斤呢，家伙！哇！今天包总亲自给我们称鱼啊，包总来喂喂我们了。越来越少了，41.6，越来越少了，41.6。你刚才连着水几称，那肯定是重的。41.6。目前的单尾最重，可能你还要抓紧努力啊，知道吧？那我都进步了，钓这么多，没有啥点奖励啊。我发现你这个人怎么这么现实的啦？目前的单尾重很大很大，要不这样子吧，我给你出个主意吧。行，我额外给你增个奖项，好吧？什么奖？如果说你的单尾重，本来我们单尾重就只有第1名的，对不对？你就能进入前3，我就奖你1000。行，好，听到了吗，同志们？但是我要有言在先啊。万一你说明天后天退赛，那我肯定不会退赛的。就为了这你的1000块钱，你放心，我就嘎我得嘎到上头，我也肯定不会退赛的。就为了奖金，我跟你说，非得抽一条单尾最重。那我万一是单尾第1重，然后是不是就4000呢？5000可以啊，可以。我跟你说，我拼了我跟你说啊，这个段子你们要掐掉，你们要掐掉。如果芊芊拿了单尾重，本来我们单尾重是3000，对不对？直接干到5000，好吧？听到了，听到了，嘘，保密哦。咱们5000，小点声。芊芊，哎，我走了。好，以后常来啊，天天都来。如果芊芊拿冠军，烤龙虾，行吧？行。如果你拿冠军，我额外单独找你1W。行 ，OK， 听到了吗，同志们？行吧。包总大气，果然叫包大气，以后常来啊！欢迎欢迎，热烈欢迎！今天泄露的东西太多了，完了，我走了，再待个2分钟，我跟你说，我的口袋里跟你说越来越少。好，那你真的加油啊！好，拜拜，拜拜。你看看，包总来就来嘛，你看看呀，还带了这么多好吃的呢！哎呦我天，先来个红牛，渴死我了，哎。舒服，太过瘾了！哎呦我天啊，简直就是我亲人来了呀！我天，哎呀，太爽了，过瘾！走，继续抽去，又有劲儿了。感觉有劲儿多了，喝完那罐红牛，继续猛猛的抽，猛猛的干，走你！哎呀！
呀，哇，这个稳，妈呀！我的天呐！你别，快回来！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我天啊！啥呀？我去！哎呦，我的天！回来！哇，好重啊！这个，这个重！哎呦我去！我去！我去！哎呦！抬不动我的天呐，我可不小这个哇，这个真不小啊！下去。成鱼。好32.8。今天一共钓了73.6斤。哦，好。来30。嗯。嗯。好的。谢谢。拜拜。今天咱们用这个2毛荒野蚕豆玉米打个底窝。好了，哎呦我天儿，都馊了，回去洗澡去。早上好啊，各位大哥！今天是我们为期15天女子荒野救物挑战赛赢总奖金8万的第7天了。我这个钓味啊，这个莲蓉的口特别乱，然后呢个体还偏小。我晚上一睡觉，全是莲蓉的那个上下呼吸口啊，就根本不敢闭眼的，一闭眼全是，而且身上也很痒，这个湿疹起来身上也比较难受。走吧，咱们钓鱼去。今天早晨先收底试试，走。今天的鱼竿还是用一只美人鱼千斤顶7.2米的轻量巨物竿，线组用的是美人鱼的斑点线组，水下隐形，好用不贵。巴拉6 14号伊士尼，咱们直接挂玉米。哇，来了！哇！我这个好像比较大哦。哦，这个敲嘴大。哦，这不是个敲嘴，这是个扁鱼。我还以为是个翘嘴呢。哎呀，好下护，下去了。看看这个大太阳，温度也上来了，走，直接戳莲蓉去。中鱼了！哇，来了！上来吧你！
下火！我去，来了！这条是条什么鱼啊？哇！发力了，发力了，又发力了！啥鱼啊？白鲢还是花鲢呢？哇塞！哎，这条劲儿感觉好大呀！啥鱼啊？这是条？哇！来了！让我们来看看，花鲢还是白鲢？上来，小白鲢一条，下火。这个鲢鳙啊，咱们是抽了1天了。我这儿啊，不仅口少，而且钓上来的鱼的个体也小。哎，现在直接没口了，咱们直接手底吧。现在，咱们再用这个反底钓手一下底哈。高里头。挂上失手绳，这手给我晒的，抽了1天鲢鳙的手，晒红了，分不分明？来称鱼吧，称鱼，哎，裁判来称鱼了，称一下，来你接一下。哦，哎呦我去，有点提不太动，我下来啊，往后倒一下。大扁鱼跳底。哦呦，哎，哇，嘿，OK， 4斤归您啊。好。多少斤？ 22.6，就是5.7。哦，好，就是4舍5入。好 ，OK。22.6，那就是22.2，对吧？好的。来鱼放点，给你摊平生意要不要？可以啊。打折给你。多少啊？3斤。3斤。3斤鱼货换5万，瘪了。先提前说好，瘪了啊。别了，没事儿，我打过不影响，都给我吧。这么多呀！这坏了，你都找虫子了。找虫子了。3斤鱼货换合不合算？你说？合算，合算。这太合算了，太划算了，这个。行，明天可以打窝，可以吃又可以打窝。我写了啊。写吧。10斤。20斤。好。2斤。2两。好，给你个5斤吧，没有3斤的，找我2斤就可以了。OK， 好，感谢裁判。感谢你。裁判慢走，打直处理。这也是玉米吗？这好吧，这便宜没好货呀！这果然是1分钱1分货，这个咱们也别浪费，这个煮着自己吃吧。挑2个坏的啊，咱们煮着吃，好的就留给鱼吃吧。这些明天打窝，看看有没有坏的。行，就这2个吧，都瘪了，一点水分都没有了。这好的留给鱼吃，走，煮玉米去。捡点柴火回去做饭去。咱们就煮这3个玉米啊，进去吧你，把这个扒一扒。
哎，这个是好东西啊，这个能擦点的，能擦点什么？这个别扔，这个洗洗还能用。这个放进去，这个得留着，放在这儿，而且这个软和。哎，盖上锅盖。哎，火要灭了。快看，这玉米好了，可以吃饭了。好了，咱们今天奢侈了一把，吃3个玉米啊！看，先吃这个小的。没味儿啊，这个怎么？很热。还不是这个大的甜。哎，1天没吃饭了，饿死我了。还有，想吃了。给你点。狗都馋了。不行，这。咱们不能再吃了啊，就吃到一半，剩下的晚上再吃，要不然晚上饿了肚子可难受了。有一半了，不吃了，晚上吃。晚上再吃，放水，要不然让我白吃了。OK。天塌了，各位大哥，真的是一口都没有啊！咱们把窝打上，还是用二毛老师的这个蚕豆玉米啊，老香了，这个玉米我闻着都想吃。高丽豆，好了，现在窝打完了，咱们回去休息吧。走了，明天见。哇！这个窝，我去，好深呐、这个地方。早上好，大哥们，今天是我们参加为期15天女子荒野巨物挑战赛赢8万大奖的第8天了。这个赛程已然过半，我们现在这个比分还是比较靠后的。今天我们就努力加油，争取钓几条大的。走，钓鱼去。钓鱼一定要把这个安全措施给做好。来，救生腰带扣上。杆子今天咱们用的还是一根美人鱼的千斤顶7.2米的轻量巨物杆，线组呢用的是8号主线。今天早晨咱们收底，反底钓试一下。好，抛下咱们希望的第一杆，走你！大哥们，屋子里好像来鱼了，你们看，这是什么鱼的泡啊？可能一会儿就要中鱼了，你看，就在我的屋子里，好近呐！咱们今天还是用这一款钓鱼王的风钓机新品2代，这个季节用刚刚好，可搓可拉，1比0.5，开个搓饵。好，放这反省一会儿。咱们再来削2个玉米，打浮试试，看看能不能搂到草鱼啊！草鱼一条可大了呢。不甜了呢，怎么感觉？还是它的水分瘪了的原因？
哇，中鱼了！我什么鱼？我的天呐！来啊！草鱼，是草鱼！我就说吧，哎！哎呦天！你们知道我为啥不站起来溜吗？因为我太高了，我站起来我重心不稳，你知道吗？好漂亮的皮毛啊，金黄金黄的，看，哇塞，上来吧，我们直接下户，怕鱼跑了啊，不展示了，下去吧。钓一上午了，现在是一口都没有了，现在肚子也饿得受不了了，咱们回去做点饭吃，然后做完饭咱们下午就去抽莲蓉，要不然不吃饭都没有劲儿泡那个竿了都，走吧。咱们顺道把柴火给捡了。哎呀，还是这双鞋舒服啊！穿了好几天雨鞋，我差点都忘了我还带了一双这种鞋呢，运动鞋呢。这几天不下雨就不用穿雨鞋了。咱们物资就剩这么点面条了，等会儿把它全部梭哈了。还有小半瓶老干妈，今天说啥也得换点面条啊、米什么的了。OK， 做锅，盖上锅盖。水开了，都下进去，盖上锅盖。好了，面条终于好了，饿死了。再来点老干妈，拌一拌。看这鸡块，这得多香啊！先来块鸡肉，太香了。这简直就是太香了。没吃两口又没了。这下是真吃饱了，咱们把锅刷了，一会儿就去抽莲蓉去，感觉又有劲儿了。来，咱们开始抽窝子，前期这个饵料咱们开的干散一点啊。然后咱们这个钩子不是限制一个钩吗？所以咱们今天用的是弹簧钩啊，抽莲蓉咱们用的都是弹簧钩。走你！然后漂度一翻，咱们就抽。现在来口了，咱们把这个饵料团紧，捏实，然后捏小一点。走你！终于了，来了！哇！什么？哇，这好大劲啊！
这可以，这个分量可以。我去，哇，哇，可以，这可以，下去吧。咋的，王桃？你看这么仔细，你要偷师学艺啊？啊？下次你钓鱼给我吃啊！我就说，我来了。上来吧，然后再，我的天呐！我去，哎呀，这个怎么这么凶啊？怎么回事？好凶啊！这个，哎呀！上来吧你，下去。裁判，成语。哎，我这个地方比较陡啊。这个给我吧，我去直接干了。你拿下面来，拿这个下面。我知道。好了。好嘞。OK。归你了啊。OK。27.2 OK，对吧？那就是26.8，对不对？20斤，25。26.8啊。好嘞，谢谢。我先来桶水吧，我的水喝完了。好的，先2斤，好吧？都是一样好的。好，可以的。我白菜有吗？白菜还有1颗。怎么换的白菜？这个白菜是前几天的。打折吗？坏了不？没坏。真的？我看看。肯定烂了，这么热的天。昨天还行。哦，还行，可以，我要了。怎么换的2斤。OK。好。哦，米，要1斤米。OK， 总共2斤，一共是6斤，对吧2斤，6斤，6斤，5斤1斤，6斤给你。渴死我了，一下午都没落着喝水。舒服多了。哎呦我操！摔死我了！没事儿，了个窝。我去，还想说今天不洗裤子了，不洗衣服了，这样好了，不洗也得洗了。在心热，今天太热了。